走，出门就可以捡菌子，是有啥子样的体验？龙儿，走，捡菌子去。雨淅淅的不想几位，你晓得啥子？下雨天菌子才多，那就去碰下运气嘛。有嘛？有俩，下了雨给这个菌子矮得很了。现在蘑菇开张喽！哇塞，刚刚来就找到一个大脚菇，今年子的第一朵菌子哦。还有，走，嘿，松茸了，快点，走！你看这个像不像松茸啊？拿起来看看。哦，不是的哦，认不得不要。哎，这有个啥子菌子不晓得？拿起来看下了。这个没见过这个菌子，认不得的不要。嘿嘿，因为躲在这我就找不到为什么？我们快点找，你看。小小的多，就是这个味道。这看啥子菌子啊？很土土啊！快来看看吧。这个菌子是我也认不得哇，有没得云南老表认得了？算了，我认得的菌子不要。这一朵，哎，这个我就认得了，这个南瓜菌，你看，南瓜菌长了，跟菌子是挨的。我狗牛也可以先放在这一头。哇塞，好大啊！这个菌子瞧不瞧你芝麻？你早上的收获这么多？这一朵嘞，有点红了噻。哦，这个干不得。你找到一朵南瓜菌，长得像南瓜，所以叫南瓜菌。你看，我找了一把，远远的看到一个啥子？哇塞，这朵真的大！哇！这儿树子底下又有一个，这又一朵，这还有两朵大的呢。哦，有点大，有点像拉拉菌。哦，这还有一朵南瓜菌。这个地方南瓜菌多得很，就是没得黄罗伞。林子都转了一圈，就干到这么多，就把它装起。龙儿，打10万了。全部是那个南瓜菌。来嘛，你看好。我这儿没整呢。哎，这个又是个啥子菌子啊？不知情。这到底是个啥子菌？哎，认不得这个不要。你看这是啥子？老远就看到你了。哇嘿，还可以。这有个一袋。这有1片家的，好奇怪。这有一个，哦，这有个颜色红得很了哦。那个红闪闪，白杆杆哦。这个红得很黄。越鲜艳的东西越危险，你晓得不？哇塞，这多巴适，捡不完，根本就捡不完。啊，这儿有一片。哇塞，这个才大哦，比我的手杆子大。还有这么多，根本就捡不完。大爸，看哦，半杯都了的哦。菌子还没生顶，菌子生顶了哈，我们要一家干油可以顶。我们先拿出来尝。我头啊！还有牦牛肉有拿走噻。整个麻辣味了，真的。够麻辣味是好的，反转。阿爸，这个有啥子这么油？这个要装的好看。这次带的吧，下次带上来了。一小点的给它塞在这个木头。太好吃了！我来整它一个，有夹馍。好吃不？妈妈让它不肥呀，不然牙齿不好。边看风景边吃这个安油。这个蘸点这个才巴适。啊爸，那个你都干完了，你硬是好意思你。喏，菌子找到了不？哦，
没得没得，一多都没得，你谈都没谈到，碰杯都个杯上来，你这个镜子。